秀性感舞技，炫耀一身粉色马甲，大秀好身材，高雄开唱展现诚意。好，네또망고도굉장히좋아하고요载歌载舞，炫耀压轴，一连献唱六首歌，掀起一波高潮。不过六号晚间，众星云集，情歌王子陈势安也来了。高亢沧桑歌声，经典歌曲《天后》一下，全场瞬间大合唱。太苍白的手，对太苍白的厮守。身为高雄人的黄小琥也没有缺席。幸福没有那么容易，才会特别让人着迷，什么都不懂的年纪。浪漫唱情歌，民众亮起手机灯，台下形成一片灯海，场面温馨。大咖歌手齐聚高雄开唱，让粉丝欢度周末。曾经最掏心，所以最开心。曾经。陈嘉伦、李玉涵，高雄报道。